新加坡的情况啊，似乎越来越严重了，全世界都变了，我们怎么办呢？看完这个视频，你就有答案了。大家好，欢迎来到德传媒，我是 Gary， 这里不卖货，只交朋友。您还好吗？新加坡的病例数啊，这两天是不断的翻着番的往上涨，大家的压力也都在不断的增加。这期节目首先和大家分享一个确诊的留学生在新加坡治疗的全过程。故事的经过是这样的，他在文章中写道，一切发生得很突然，很迅速，当你所有的时间和精力都用于生死间的挣扎时，是没有时间去细想的。后来啊，我的朋友和我保持了一整晚的通话状态，以防我出现意外，最终还是挺到了早晨。推开门看到太阳的时候呢，只觉着活着真好。第一次看到阳光呢，热泪盈眶。3月25日晚上住进了陈笃生医院的 NCID 国家传染病中心，然后继续在病房高烧，这时啊已经基本上39度以上了。讲实话，一天下来是没有力气做任何事情的，能躺着清醒一会儿已然是最舒服的几分钟。我自始至终都明白，这是一个人的战斗，高烧比平时感冒发烧要凶猛得多，这种无力和绝望其实放在现在我都已经很难感同身受，更不用说旁观的人去感受。看不见尽头，连续高烧会像海水一样伺机吞没渺小的人，你只能用尽全力昂头漂浮。但什么时候太阳才会升起，什么时候才能走出黑暗，才能得救，完全是未知的。3月27日住院的第三天晚上，退烧药不起效，昏沉混沌，恶心想吐，吃了防吐药后呢，更加想吐，难受的无法入眠，闭眼硬挺，一小时一小时的熬。当时觉着那可能是生命中最黑暗的一个夜晚，黑夜和不适都望不到尽头。那是发烧的第八天，是咬着牙一小时一小时看天亮起来的一个夜晚。太阳升起来的时候，默默地对自己说，你又挺过了一天，还能接着活。也是那天第一次没力气同爸妈通话，他们急得要疯掉，但我所有的体力和精力都在与高烧纠缠，活下去是第一重要。终于清醒地站起来看街景和行人，热泪盈眶。没有症状后最害怕的就是核酸检测，不是担心结果，而是检测过程堪称小剂量大酷刑。新加坡采用的检测试剂是通过一个10余厘米长的细棍，类似棉签，顺着鼻孔整根捅进去，一直触及呼吸道为止，然后再捅另一侧，几乎生理反射都会流泪或者飙泪，需要很久能平复。每当清晨熟睡，突然医生带着一彪护士风风火火敲门进屋，开灯爽朗地说一句 Morning Swab Test，然后一睁眼，淡黄色的隔离服已经一阵风一样的站在你床前，举着细棍，这总会令我迷糊懵懂中心肝乱颤，然后接受现实。目前一共已经检测了7次核酸，4月16日可以宣告出院了。整个病程除了第一次去发热诊所，剩下所有的救护车、住院、隔离都是免费的。这是一个确诊者整个患病过程的真实感受，大家对此有什么看法呢？请在下面留言。刚刚说的这个留学生啊，还算是幸运的，因为他在新加坡可以得到很好的照顾。可是啊，这次疫情中多少无辜的人失去生命，多少人失去了至亲至爱的人，多少人欲哭无泪。如果不是亲历者，没有那种与死神擦肩而过的感受，就无法理解我说的是什么。就在之前的一个礼拜啊，我的一个在日本留学的侄女也有了症状，因为她之前参加了一个同学的聚会，然后那个同学就确诊了。她回家以后呢，没多久就发烧、头晕、腹泻，而且一天比一天严重。在日本那边呢，不是重症根本不给检查，只能在家里隔离，身边没有亲人。然后我表哥发视频哭着问怎么办，那种面对生命的无力感呢，没有亲身体验过是不会了解的。当天晚上我们就联络到我的侄女，把办法告诉了她。她带着疑问说，管用吗？我们告诉她当然管用，只要你真心诚意就管用。
他说那好，我相信你们。第二天呢，症状减轻，我们告诉他继续念，第三天完全的好了。我在这里负责任的说，这是发生在我亲人身上的最真实的经历，没花一分钱，没遭一点罪，信不信由您。在武汉呢，有很多人有类似的经历，也因此而得救。我还是把影片的链接放在说明栏里，有兴趣呢，您就去看一看，不需要您付出任何东西，不需要花一分钱，即使您现在不信也不要紧，记住有这么回事，将来万一遇到麻烦的时候呢，也许能救您一命。我之前的节目从预言到告诉您在家做什么运动，再到分析这次疫情的根源，还几次的讲了怎么样的应对。虽然我个人无法预料到具体什么时间会发生什么具体的事情，但是整个未来的趋势是非常清楚的。现在我们正处在一个历史的巨变的时间点上，今后啊，很可能我们的生活方式都会因此而发生改变。之前我说过不要奢望疫苗，这个病毒具有艾滋病毒的潜伏性和对人体免疫力的破坏性，还具有 SARS 的传染力，并且变异的非常的快。这个病毒极其的邪恶，就是来毁灭人的。我个人认为呢，除非病毒像 SARS 一样自然消失，或者自身有足够的免疫力，人的措施是很难控制的。范仲淹在《岳阳楼记》中写道，衔远山，吞长江，浩浩汤汤，横无际涯。历史大事也是浩浩汤汤，顺之者昌，逆之者不昌。因为那个字不好听，这里就不说了。翻开我过去的视频，从疫情的最开始到现在，我做的每一集视频都在讲述着一个趋势。可是有一些新加坡华人朋友啊，没看懂我在讲什么，总认为我在讲政治。没关系，你慢慢看，多看几期就懂了。我这个节目呢，既不卖产品，也不让人加入什么营销组织，所以呢，您从物质上不会有任何损失。所以看到这里呢，请您赶快订阅，多我这个朋友呢，也可能多一条路。在我的节目中，大家可以放开了讨论，我可以不认同您的观点，但是我不会删除您的评论。而且真的非常感谢一些提出批评和给出建议的朋友，因为这会让我的个人修为啊不断的进步。所谓的忠言逆耳，良药苦口，真心的朋友才会提出尖锐的批评，您说呢？所以啊，非常欢迎大家提出不同的意见，如果没有及时回复您呢，也请原谅，我会在未来的节目中啊，对一些共性的问题做统一的回复。但是对于一些五毛小粉红上来就问候父母和家人的，然后东拉西扯污蔑造谣的，基本会第一时间删除，因为这是污秽的东西，不能因为这些东西影响到大家的心情。通过这一点呢，我也想告诉大家，很多中国人的这个修养和素质都已经到了什么样的地步了，容不得任何批评和不同的意见。而且中共的愚民政策让整个中国人的素质都在不断的下降和超越人类的底线。因为中共的这种品质啊，打压言论，隐瞒疫情，让这个病毒不断的扩散到全世界，到现在为止呢，没有一个国家幸免。今天与我意见不同的每一位朋友，您也是受害者，对吗？被关在家里不能出门，每天承受着巨大的压力和不确定的未来，收入急剧的减少，等等等等，对吗？爸爸，给我弄电视机，我家里小朋友开始吵了，快乐，请记得点赞、订阅、留言、分享出去，让更多人受益。下期再见，拜拜。